哇，艾达，刚才呢我们在棚内看完庞鲁老师带大家看一下内装的铺陈啊，但实际上路啊，要帮观众朋友感受一下，我们说那个前面的数位仪表啊，它可以取代 HUD， 你现在坐起来的感觉怎么样？其实听完庞德老师在介绍内装的铺陈之后，我对这台车其实充满了期待啊，因为这一次新世代的 Toyota 的 Prius PF 车型啊，除了外观上面设计非常的前卫以及具有跑车化的设计之外呢，我觉得坐在驾驶座上面，首先是这个尺寸非常小的方向盘哦，需要一点点的时间来去适应它，但是适应之后你就会觉得它的这个转向的操控啊其实是便利的，尤其是这样小尺寸的方向盘就是充满了运动风格的一个感受。那冠仪刚刚提到的这个所谓的七寸的全彩式数位仪表，很多观众朋友觉得说七寸的数位仪表是不是有一点小，其实我觉得不会耶，因为它设计在这个整个仪表的这个最前方，而且稍稍的往上隆起啊，也就是说呢，这样子就好像冠仪提到的，它其实有一点像 HUD 抬头显示器那个位置，你觉得的位置？对，所以以我的视线来说，我是不需要去低头或是眼睛往下看，才能够去判读整个仪表的资讯。所以我的视线呢，基本上就是跟着我驾驶的视线，用余光就可以瞄到整个七寸全彩数位仪表板上面的资讯。那为什么这样子的设计？我觉得这是代表的 Toyota 未来世代的一个设计风格。你看到那个 BZ4S 也是这样子的铺陈，对不对？对，搭配小盘幅的这个方向盘，没错。而且啊，像我们说哈，这台车它的动力非常的丰沛。是。那艾达，你以往都会告诉观众朋友说啊，有时候我们看数字，你还要搭配它的所谓的变速系统，对吧？没错。其实我们一直觉得 Hybrid 的车种就是一个节能减碳的车，对不对？你说它要能够谈到动力来讲的话，是说性能性在的解释上，它有那么一点点牵强。不过在近年来啊，整个 Hybrid 系统的大跃进哦，尤其是 PHEV 车型的推出，你会发觉很多车厂的 PHEV 的车型，它其实都兼顾了节能以及动力的输出，就好像这次我们今天试驾的这个 Toyota 的全新世代的 Prius 一样哦。你知道吗？这一次啊，它的这个动力来源是一具2.0升直列四缸插电式的油电混合动能系统。最大的纵向马力来到223匹，有没有？真的122匹，差好多、哦。有没有非常非常的惊人哦、啊？对不对？是啊。那其实像德哥也提嘛，说啊，以往你开这种 Prius 这种 Hybrid 车型啊，就是说不用谈0-100加速，因为它只是会动而已啊、哦。那但因为现在在以旧款的 Prius 的这种 Hybrid 或是 PF 车型来讲，它旧款0-100加速要11.1秒哈、哦。其实，在以往一般道路使用上面，其实也非常的足够啊。但是这一次新世代的 PHEV 的插电式混合动力车型，除了它非常大的223匹的最大纵向马力之外呢，0-100加速竟然只要6.7秒啊！哦，所以在动力部分其实大幅精进了将近80%以上、欸。是，这个完全有一种所谓的性能先辈车的动力加速感受啊。进步的确是很有感，没错。然后再加上，比如说它的变速系统，它是用这个新世代的那种电子线传的变速嘛？对，在变速系统的控制上面，它采用的是全新的线传式的排挡杆啊。我认为它是相当的符合这个人体工学的，尤其是换挡也不需要按钮啊、推啊、拉的，它很轻松的就可以透过排挡杆的一个这个变化，轻轻的用手指头勾一勾，你就可以选择不同的档位设置啊。所以我觉得这个电子线传排挡杆的这个设计啊，尤其是跟这个中央扶手啊，然后呢，这个整个功能整合的一个区域呢，都非常的便利。因为你想想看，现在我扶手放在这个地方，握着排挡杆，我需要做其他任何一些功能性的一些操作，例如说，我想要选择 Drive Mode， 这台车有三种模式，有 Eco， 有 Normal， 有 Sport 的模式，我就很便利的可以在这边瞬间的控制整个不同的驾驶模式。那当然，我需要选择 Auto Hold 的功能，我也只需要在排挡杆的这个后方这个整合功能控制区域上面切换一下就 OK 了，甚至循迹防滑系统啦，甚至电子手刹车啦，以及这个EV 模式是不是要选择 EV Mode 还是选择 Auto Mode， 都在这个整合功能区就可以轻松的设计。
计，算是非常的直觉以及便利啦。那艾大，你刚刚讲到这个，它有 EV mode 啊，那它可表示它可以纯电这样？哎，冠宇你真是聪明啊！其实我们刚刚讲，它是 2.0 升直列四缸的插电混合动力，对不对？对。也就是说，它引擎可以做动力的输出，它引擎也可以做这个电力的回充。当然，这一具马达跟车上本身的电池，也让你可以提供这种所谓的纯电行驶的状态哦。也就是说，这一颗电池容量是13.6千瓦小时的一个电池，它目前是安装在后座的这个下方，所以它的重心来得更低的哦。那当然也会有很好的一个操控性。重点来了，重点就是它可以纯电行驶，而且它纯电行驶的里程是高达97公里。了解。冠宇，以97公里的纯电行驶里程来说，像我住在林口，在台北上班，我大概来回2天才需要充一次电。我可以用不到一滴油。也因为这样子，它有纯电行驶的状态呢，那当然它也有动能回充，它有引擎的充电，所以它以平均油耗来说啊，那是一个相当惊人的数字。多少？因为上一代的 PF 已经破百，对不对？破百，没错。那其实现在我们开的这一部顶规版本，它的每公升的汽油竟然可以行驶137公里啊，好多哦，这什么概念啊？相当惊人哈，对不对？对。那一般电动车的话，就变成说你没电，你要充电。那 PHEV 的车型呢，你回家你可以用自己家里的110的市电就可以插了充电，对，110或220都可以。或者是说，像我们在行驶的时候，也可以选择动能回充的模式。像我们前方这个7寸仪表板上，除了显示车速的部分呢，它也有显示，譬如说我现在油门的踩踏的深度呢，是属于 Eco 行驶的状态，相当。的节能，当然呢、啊，你想要零百加速6.7秒，大脚油门踩下去，你看这个动力的显示条马上就来到了 power，对。那当然，现在我们松掉油门呢，稍稍有点小斜坡的状况之下，你就会发觉啊，这一个动力条显示在充电，也就是说它的动能回充的模式其实也是迅速的。另外呢，这一台车呢还可以选择3种强度的可调式的动能回充系统。当然，这个动能回充系统你必须要从这个方向盘左上方的按键呢进入选单里面来去做控制。我觉得这个跟以往一般所谓欧系的这种动能回收车，它可能选用换挡拨片啊来去瞬时的调整，它的设计理念不同。我记得是我们这个总工程师来讲的时候说，他觉得呢，我们驾驶人呢要更加的体贴乘客，也就是我们的家人啊。当我现在呢迅速的用换挡拨片调整动能回收的时候，可能我准备好了，可是呢我的家人没有准备好，所以呢当我一收油门的时候，有一个顿挫感的时候，你会没有办法反馈，对，所以不舒服。在这样的状况之下呢，他把这个设计呢改成了我必须要车辆静止停下来的时候呢，透过选单来去调整不同强度的动能回充了。了解哦。所以其实他考虑到的层面还蛮细的，是的。甚至于我在前方看到这个9寸的这种车机，对，好，影音的这个系统啊，是，其实它也大幅的进化，也可以支援 Apple CarPlay、Android Auto， 对，线或无线都可以。是的，这一次全新的9寸影音主机啊，是 Driver Plus Link 啊，那就像冠宇所说，它可以支援无线的 Apple CarPlay 啦，它也可以支援有线的 Android Auto。没错。当然，刚刚庞德老师给大家介绍相当详细，在车子停下来的时候呢，我们还可以看一看线上的影音啦，是不是？是啊，甚至于还支援 OTA， 对，就是很新的一个进化嘛。那么全新改款的 Toyota Prius PHEV 不仅仅是我们刚刚讲的在外形上面充满了运动风格，好像一个子弹一般啊。那我觉得最重要的是，它这一次配置的底盘呢是全新的第二代的新世代 TNGA 底盘啊。当然，这一个车体结构呢也是所谓的高刚性的车体结构啊，所以兼具什么强度以及轻量化。那当然，因为它也搭载一个电池啊，所以它也利用电池的位置来让这台车的配重呢前后比例更好，加上重心也能够大幅的下降，有着电动车的优势，但是却没有电动车笨重的那个感觉。我觉得这一点算是非常的聪明啊。你看，像我们现在用比较快一点点的速度，在这个多弯的小山路上面
其实你会发觉它在底盘的这个回馈其实相当的精准，尤其在侧倾的抑制上面啦、啊，都有很好的表现。重点来了，在这样子的抑制侧倾表现下，还是拥有很好的一个舒适，因为你看，像现在很多路上的人孔盖有没有压到了，几乎上没有感觉，对不对？是，它就很沉稳的过去了，但是它其实也有一定的 Q 度存在啦。我觉得这真的是一个新世代的Plug-in Hybrid 的车种带给我们不一样的试驾感受哈，从来没有想过这种车会有一个很好的加速性能以及很优异的操控表现。